文革以后，也就是1977年，中国终于恢复了高考，我们一大批人进入了大学，我们管这个叫七七级。我下面介绍的这位呢，是中科大七七级的校友，他叫王明旭，他的事迹已经拍成了电影。他呢是82年来的美国，在美国拿到了两个博士，一个是物理博士，一个是在哈佛医学院的医学博士。王明旭医生是世界一流的眼科手术医生，是慈善家，是社会活动家和共同点网络的共同创始人。他一共做了到目前为止是55000例手术，其中有4400人是医生。你想啊，医生找他做眼科手术，可见他的眼科手术水平之高。他是羊膜隐形眼镜的发明者，被成千上万的医生所应用，他们的应用给世界上成百万的病人带来了福音。一般的来讲，好莱坞对中国人的印象是：哦，你们中国的电影一定要会有武术啊，打功夫，一通打群架，多好看的。实际上不是这么回事。中国人除了会功夫以外，还有其他各方面的精英。比方说，王明旭医生，他是眼科这一个行业的佼佼者。他的故事将会激励我们所有人，激励这些孩子们如何努力去学习，努力为整个社会做出贡献。他的故事被好莱坞拍成了一个故事片，我们在这里就能够看到他的故事片。他在休斯顿会待10天，在这时间当中有13场电影。8月12号是首映式，17号在亚洲协会放一场，18号以非裔族群为主的信仰教会将请王医生举办一个以电影、音乐启迪人生为主题的活动。8月19号为孩子和家长们举办了专场电影。8月20号在 Rice 大学附近的西大学教会有一个请王医生一起举办的活动，讨论电影和人生，总共是13场，不要错过。首先，我是卢西章今天看过那个王医生的那个电影，然后还有他的那个电影之后的那个讲话，觉得非常非常的受鼓励。这是我儿子，他虽然被 Stanford 和 Yale 大学都录取了，John Hopkins 也给了他那个 Mirror Scholarship，但是呢，他 drop 了所有这一切。他去那个 Brown Medical School 去选择了读那个8年的医学院的连读，所以呢，他也是一个喜欢医学的一个孩子，一直不太理解他为什么要 drop 这么好的机会去 medical school。但是今天看了王医生的这个电影，实际上对我来说，觉得他选了一条正确的路。大家好，我是倪恩泽，我今天也 watch 赛了。从小我妈和爸都跟我说他们来美国的故事，什么来美国就50块钱，什么都五家都攒起来的钱买一张机票，所以他们很努力，我很感谢他们。看这个电影，我就觉得我很幸福。在美国长大，可以上医学院，然后可以成为我的梦想，当个医生。我会把这个 movie 发到他们的那个有那个 medical school 的那个家长群里头，我很希望也鼓励到其他的这个这些 ABC 的在 medical school 里头学习的这些孩子和家长们。这电影就对我来说，很让我看见我爸妈的努力，我觉得很motivate 我，更努力我的学习，我觉得很 inspiring。